行嘞，喝，干一个。阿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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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意思？阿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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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说你能不能别别别唧嘴？阿爸，我别唧嘴管你屁事儿啊！阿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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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别唧，少说两句，少说两句。阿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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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别阿爸，有本事出去！阿爸，别阿爸，不至于，不至于吧？阿爸，你们干啥去？至于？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，他说，阿杰说他要去教育教育老韩。阿爸，当我已经买过了。哎呀，哎呀，你别笑，说，我就说嘛，哎呀，转一圈。你们坐着吃，我出去拿瓶酒了。嗯。又想套路我，门都没有。您好，请问哪位买单？阿爸阿爸阿爸，他说刚才那个棒子不是已经买过了吗？嗯，没有啊。我吃的不多，你俩吃的比较多。阿爸阿爸阿爸，你追我干什么？啊，他的意思是问你啊，你们后厨缺不缺洗碗的？老韩他擅长洗碗。打啥饭呢？你这么大身板，哎呀，我天！看清楚没？按身板打饭。嗯。那我这这么高，快点快点。对，你高。够不，孩子？就这样，你都这么大的身板了，吃那么多也没什么用了，吃这么点儿，把剩下的饭留给身板小的，舍己为人嘛，兄弟。行行行行行行。你看我这大块头，不得多吃点儿？你说的对。啊！这不够啊。咋就不够呢？你都这么胖了，一票一票还有用吗？不吃了。拉倒。咋的？你是为了一口吃都不择手段呀、啊？不是，我天生就是这么瘦小。你赢了。赢了呀！哎，你拿走了，我吃啥呀？